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7克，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可口可乐一升元汽水，快乐不卡顿。本节目由可口可乐行业赞助播出。乳铁蛋白加乳脂球膜，助力宝宝体质双优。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蛋陈蓝针赞助播出。好网络就选中国移动。本节目由指定产品中国移动赞助播出。咔嚓咔嚓，一起脆翻天。本节目由美味酥脆、有料有趣的雀巢脆脆鲨赞助播出。一场仅朋友可见的线下聚会即将开启，打开效果小程序即可参与限定活动。各位好，欢迎来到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欢迎各位！第一赛段的双人成行赛即将继续。不再依赖哥哥算长大吗？它超越了亲情、友情、爱情，是另外一种特别的情感。叫我干嘛？你管得着吗？对不起 ，sorry， 米亚内斯密马塞。刚才那个段子我没法共情，我不懂。手术很成功，给你取出来了。各位好，欢迎来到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欢迎各位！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7克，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第一赛段的双人成行赛即将继续，目前我们已经完成了10场小队和小队之间的 PK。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已经有20组朋友成功的晋级，另外一边暂时目前还在待定的朋友不要担心，最后我们会根据排名来告诉大家谁能够继续进入到下一轮的比赛。接下来一位又是新朋友，他的职业经历比较飞，掌声欢迎阿赛。Hello， 朋友们，我叫阿赛。今天跟大家聊聊之前做过的一份工作啊，做过一段时间的航空乘务员。感谢啊，其实很辛苦，很辛苦。服务员干活有多辛苦，大家见过对吧？我们属于是服务员干活干起飞了，不光伺候人，把人都伺候上天了。而且有些行业随着你越来越老，就会越来越受尊敬，对吧？比如说一些老教授、老中医。我这个随着我越来越老，我就越来越老。你没听谁夸过这老空姐、老空少啊？这老空少推餐车推真稳呐，这老空少。然后干的年头多了，就有机会晋升到头等舱，做头等舱乘务员。然后刚开始有师傅带我，我就和他聊天，我说师傅到头等舱了，就不用像现在这样点头哈腰了吧？我师傅说对，到那儿需要平视旅客了，蹲下啊，对，要半跪式服务。别人越老越受尊敬，我越老越尊敬人家了。我尝试挑战资本，我说这么低三下四吗？这样不好吧？我师傅听完了也表示了认可，然后让我去经济舱。
我说大家印象中乘务员的形象是很有亲和力，时刻保持微笑，对吧？我不爱笑，因为我对自己的颜值是有一定认知的。我看帅哥们一笑都是有趣的灵魂，我一笑是有趣的五官。之前有观众说我笑起来像王嘉尔 AI 换脸宋小宝。哎，大病喽！聊点别的吧。不知道大家坐飞机喜不喜欢坐安全出口这个位置上？喜欢啊，都是经济舱的哈。有一次我负责这个区域，我像往常一样去做职责确认啊。我说：“先生您好，您坐的是安全出口位置，请问您愿意在紧急情况下协助我们打开舱门，帮其他乘客从这里逃生吗？”我以为就两种回答，愿意或者不愿意。但当时那个先生给我的回答是滚滚滚。乌鸦嘴那么丧啊！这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回答，我都懵了。我想我在一个现代科技制造出来的交通工具上与传统信仰发生碰撞了。我想我一会儿还得安全演示呢，不能是以为我盼着出事儿吧？我说那不如咱这个安全演示就改成按照信仰自由祈祷一下。起飞之前，乘务员站一排，带着大家祷告，说老天保佑啊，一会儿我们可上去了啊。那祷告完成之后，乘务长广播说：“朋友们，今天稳了啊，安全带解开，下来溜达来吧，来。”我正想怎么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呢，他老婆看出挺尴尬啊，就说他了，说：“哎呀，问你啥，你答应得了，还真能让你开呀？你没看新闻吗？那飞机出事了，谁也活不了。”乌鸦嘴真丧啊！就遇到这种人和这种事儿，我们就只能去自己化解、自己解决啊。所以现在我很羡慕爽剧里那种剧情，啊，员工被欺负了啊，大喊一声“老子不干了”，开门就走了。那我上班的地方，那门也打不开呀。当时不光得做乘务员，我还同时做航空安全员，感觉好像挺没存在感，对吧？大家更多关注的是乘务员。哄着大家吃饭饭、喝水水、睡觉觉。安全员一般在发完餐之后出来溜达一趟啊，好像检查剩饭的哈。但我们做的其实是幕后工作啊。入职之前需要考核体能啊，训练体能，跑3公里、100米，做一些单杠、双杠、卧推什么的。我当时就很担心考核不过，就很焦虑。我上网查怎样缓解焦虑，网上告诉我多做运动去。我努力练好体能，期待被派去飞一些重要航线，保护一些重要人士。当刚入职的时候，只能先飞点旅游航线，飞点哈尔滨、海南，保护点大爷大娘，保护点水果红肠什么的。安全员还有一项职责就是防止劫机。同学听完跟我说，要不咱别干了，太危险了，还有劫机的。我说谁说要防止就是真有人要劫呀？乌鸦嘴那么丧啊！预防是对乘客负责。因为我不是学航空专业的，所以我想提前学习一些格斗技巧。我翻找了国外的视频，看到了一个视频，有一个招式叫闪身夺手枪。他是2个人一组，互相搭档，互相配合，模拟劫机场景，然后训练要求要严肃认真。一个先扮演劫机犯，拿手比划枪，这样指着说：“劫机，劫机，不要动，把手举起来。”然后对面的安全员回答他：“冷静，冷静，那边的乘客怎么了？你看那边。”
最关键的是，这个劫机犯必须得配合。然后这个时候，安全员就闪身夺过他的手枪，给他制服了。就这么一个固定的套招。我学完明白为什么强调要严肃认真了。这训练难点就在憋笑这一块啊。当时不太懂，现在管这玩意儿叫慢才了哈。我当时在想，这样教不怕有人当真练吗？最荒谬的是，他强调手臂要用力，眼神要坚定。但真正的问题是，空手不能抢别人手枪。看完视频我都代入了，如果真发生这种情况，一个劫机犯拿枪指着我说：“你不要动。”我说：“你看那边。”你瞅一眼呢，要毛毯呢？你看那。我感觉我掌握了这个招式的精髓了，拿命赌劫机犯好奇心。然后我工作时候在飞机上需要和乘客们坐在一块儿的，上班嘛也不能睡觉，不能玩手机，但是要时刻观察有异常行为的乘客。那你想想，一个人他坐飞机，他不睡觉不玩手机，他一直观察别人。我好像是那个行为最异常的。观察行为异常有一项原因是要预防那种恐怖袭击，然后有一项特点是穿反季的衣服，比如夏天穿着那种大羽绒服，包特别多，塞得还特别鼓，经常去翻行李架啊。有一次按照这个特点抓着俩代购，差点给我投诉了。然后当时需要训练体能嘛，我会去健身房啊。有一次我练完了之后，冲完澡出来想拿吹风机把头发吹干，公共的吹风机。但是我刚出来我就看到一个大哥拿着吹风机，他没有在吹头发。我当时都心疼那个吹风机。我想我要是吹风机，我都得想一个设定，就是脖子以下开关是喷火吧，好不好？我去制止他，我说大哥，我说这多不卫生啊，别人还怎么用啊？直接给他说生气了。他说你爱用不用，你用我还不给你呢。我寻思你还不给我，我说你看那边。讲到这，谢谢你们。来，抓紧最后的投票时间，锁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阿赛。阿赛，你拿这段来第一场开场，对于你的叫做这个舞台的首演，你想过效果吗？其实没有，其实真没有，很担心，很害怕。每个人都特别爱啊，就是坐飞机的这个经历，很多朋友是有的。然后在这种过程当中，听到一些有趣的东西，真的很有意思。妮儿姐笑的声音非常大，快炸了，我们都是快疯了。然后我一直特别希望航空公司有一个能加一句，就是每回咱们碰见那个乱流的时候，他都会让你说现在颠簸的时候，对，颠簸的时候说系好安全带，就结束了。从来没有人说跟你说一句，多说一句，说别担心啊，没事儿。哦，是不是？他从来都是说系好安全带，然后调整小桌板，就从来没有一个乘务员说过一句说咱们没事啊，这就是抖一会儿。为什么不会说这句？就是因为我们也不知道，你们也不知道。系好安全带，完了你猜一会儿会怎么样吗？滚！乌鸦嘴那么丧呢？您这一段给您本身机组的还有那个干这行的人讲过吗？在家那边演的时候，有老同事来看过。笑炸了吧？肯定觉得。对，太这属于他们的内部梗了。太好玩了啊！我觉得太好了，没想到那么炸。他中间有一段的那个描述，我觉得我个人特别喜欢。你坐在那个安全舱门口的时候，让那个人去开门，那个人说一句说滚，然后他老婆又说一句话，你又说一句话，3句话中间你有自己很多大段你的脑海当中你的想象，这感觉我特别喜欢。对，鲁豫老师对技巧特别的敏锐，是还有
我觉得你的表演也特别厉害，就是你一开始做安全演示的时候，你就是很刻板嘛，然后你后来自己 what if 的时候，你就加了一点眼神儿，然后也特别容易把观众带进去，就是很写实，其实。厉害，厉害！感谢老师。初次来到这个舞台，但是阿赛已经成熟的驾驭了这个场，再次掌声送给阿赛。都好厉害哦，真的哦。那贾浩也很厉害，贾浩当然最厉害，好厉害。本组要和表现突出的阿赛进行1v1的，是一位老演员，连续2年在总决赛中有不俗的表现。来，掌声欢迎贾浩。Hello， 大家好，我是贾浩，欢迎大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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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其实应该看得出来，今年很多老演员不参加了，对吧？我最早的时候是看观众发帖子，说老演员不来参加他很难受，我看到也很着急，我就挨着赶紧去找那几个老演员，我说怎么回事？你段子多好啊！去年不就是你把我挡在决赛第2轮的吗？真不来了。你发誓？真的，他们不来给我难受的，天天晚上喝香槟呢。我真的想对那些难受的帖子说一句话：乳之砒霜，武之蜜糖，甜到忧伤。其实我能够理解这些老演员，因为我们这些老演员很怕大家看我们看腻了，很怕大家喜新厌旧。我印象很深，脱友第1季有一个观众给我发私信说：浩哥，这么多演员，我只喜欢你，给我感动坏了。等到第2季主页一点开发的全是小四爷啊，说最喜欢小四爷，哼，笑死爷了。以前只喜欢我，现在最喜欢小四爷，后玩文字游戏呢。你这又是耻又是罪，不知道的以为雷布斯在开发布会。我真的好想问他一句：不再依赖哥哥算长大吗？因为在我的角度看来，很多老演员不参加有一个原因，因为每年的新人太厉害了，后浪们太厉害了，把前浪们都推进娱乐圈了。前浪们开始去卷什么电影、红毯、综艺赛道，但这个赛道更卷，对不对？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像智胜这么游刃有余的。哎，哪怕像智胜这么游刃有余，在电影里也有点多余。我以前每次看智胜广智他们去走红毯，营销号就剪他们说走红毯像赶大集，我每次看到真的怒其不争，哎，我没去。直到去年他们带我去星光大赏赶了一次大集，怎么说呢？我们一起给澳门的朋友带去了一群内地土特产。你想别人张凌浩走红毯踩着点对吧，踩着音乐走得多自信多有底气，因为他背后是上千万粉丝的支持，我背后是毛豆。你们有被别人的肚子弹上过红毯吗？我们这帮脱口秀演员去了弄场合就想搞抽象博关注度，想红想疯了，有人悄悄学了唢呐，有人学了魔术。坦白讲，我不太喜欢这种哗众取宠的行为啊。我学了狗叫。我想的很简单，红毯上你但凡 Q 我一下，我叫两声绝对上热搜，对吧？标题我都想好了，脱口秀演员又在狗叫什么啊？但我想多了，我们这个咖位在那儿没有人 Q 你的。我举一个细节，你们就能感受到我们在那儿的咖位。你们见过谁家明星走红毯是一起坐大巴去的吗？像批发来的。我还问旁边工作人员，我说所有明星都是坐这种大巴去的吗？他情商好高啊，他说他们的要小一些。我说哦，中巴。他说你闭嘴巴啊。而且你见过哪个明星自己走完红毯马上排一排看真的明星走红毯吗？我们
因为你见到真的那种大咖明星，你会紧张，你会激动，你甚至不好意思字正腔圆地喊出别人的名字。当时一个大明星从我们旁边走过去，我们一排喜剧演员都在那儿。你们听他说谁吗？赵丽颖。你总不可能一排人在那儿赵丽颖，显得你跟别人很熟一样。你让别人赵丽颖怎么回的吧？我们说赵丽颖，他说：“哎呀，浩哥你来了。”关键还有一个男明星和赵丽颖一起走出来的，灯光很暗，看不清他是谁。但你想跟赵丽颖走的，绝对是大咖，对吧？都在猜，还是孟川眼睛最尖，第一个认出来，在那带头，在那喊：“胡歌，胡歌。”我们一排喜剧演员就像母鸡刚下完蛋一样，在那儿。胡歌，太丢脸了，太丢脸了！我没有啊，我没有，我在那儿。疯了！我们真的，你们全场200个观众，带入一下胡歌的视角。走了这么多年红毯，第一次遇到一排神经病冲着他，胡歌，给他诠释了什么叫字面意思的鸡犬不宁。因为我们喜欢胡歌，喜欢胡歌，就这么喊了30多秒，胡歌走过来看是赵又廷。当时赵又廷看着我们尴尬的面面相觑，太尴尬了，我当时脑子抽了，我说赵又廷，你看那一边。那边毛豆在吹唢呐啊。红毯不好走，综艺也不好录。之前我去录过一个和很多公司老总一起的综艺，因为我之前讲过一个职场的段子嘛，导演组对我的定位就是对所有老总进行幽默的调侃，我最后给整成了刻薄的冒犯。因为很多老总值得这样的冒犯。当时有个叫邓总的，说话又油又登又跌，说话又长又无聊。他助理还在旁边捧臭脚说：“咱们邓总讲的这些全是当代年轻人喜欢的元素。”我说：“是褪黑素吗？”导演组就在旁边，我就知道说对了啊。后来我就撒开了，我就主持一个环节。聊产品包装，那个邓总就全程在那儿不懂装懂，各种打断别人说话。我就说，哦，这个产品包装确实很重要。你看，像这个女嘉宾就喜欢包，邓总就喜欢装。大家都在笑，只有邓总忍住了。我就赶紧解释，我邓总一点也不喜欢装，你看这个脸垮的。下来之后，导演组说刚刚这个确实有点过分了，但最后他们播出的时候也没把这段剪掉。最后放出来，我成了一个情商低、没内涵、没涵养、没礼貌的主持人，我成张绍刚了。后来我就跟邓总杠上了，邓总在发言，我邓总只有3句话，时间关系只能说3句。邓总说：“那我就补充3点。”我说1句了。他说啊，我2句了。他家世好幽默，我们公司的商务都找你。我说邓总，对不起，刚刚声音太大了，您再多补充3点，邓总的面子还是要给的。他助理就在旁边酸我说：“哎呦，是所有老总面子都这么大吗？”我当时梦回星光大赏，我说他们的要小一些。但邓总到现在也没给我商务。邓总这个饼啊，我都不稀得点评。要点评，我还不如上大众点评。邓总这个饼我吃不着，但必吃榜的餐厅我吃得着啊！吉人拿嘴验证过的，比邓总的嘴靠谱多了。你看，在我们这个舞台，你让大家笑就能有商务，这里和外面不一样，不一样。你在这里，你只需要幽默，不需要拍马屁，因为在这里有全世界最爱脱口秀、最热情的观众们。哎呀！这绝不是拍马屁啊！所以今年我一定会好好比的，因为我知道明年在外面蹭了一鼻子灰的哥哥们混不好就都回来了。在外面混得不好的那些哥哥们，老演员放心吧，我会协助好大家，看好我们这个家的，因为我学过狗叫。谢谢大家，我好，谢谢。
跳倒计时。好，再次感谢贾浩。精彩，精彩，精彩！贾浩，欢迎啊！贾浩太棒了，贾浩对于我来说就是表演秀，而且贾浩现在也太厉害了。如玉姐，是不是？就感觉每一句都是打磨到很多遍，就是他就巨准无比。然后大家就是笑的又特别的痛快，又愿意期待就是贾浩给出这些东西，他每回给的又特别准。而且这个红地毯这事儿，其实我们也都走过。然后我走的时候，其实当时我只走过那一次啊，我就赶紧写了，我怕我再走我就走习惯了。不是我走，哎呦喂，没有，可以有这天啊。我想分享的是说，我走红地毯的时候依然也是很胆怯的，就是说，因为有很多特别红的艺人，那儿一走就感觉好多人叫唤我，这个走的时候我就得信念感特别强往前走，然后信念感特别好，然后信念感一定要很强，信念感特别好，我在唱着新年好啊，新年好啊，祝贺大家新年好，然后就往前走。但是真的需要信念，感觉不知道怎么样才是最飒的那一面，其实很难走。我觉得现在贾浩能力超强，而他就在这个舞台绝对有那个王者风范。其实刚那场子是不好接的，而且这篇内容对贾浩来说不是他最强的一篇，但是他依然能够 hold 住全场。我觉得换一个人可能未必能够做到你刚才状态，所以已经非常非常棒了。而且还有一点，贾浩特别的认真，他每一次出现他都有自己的设计。我太想你为这个比赛是不是已经准备了很长时间？因为我关注你的那个播客，您的播客停留在今年4月22号，再也没有更新过。哇塞，您是网管啊！因为他的每期我都听了。哦、哎呀，因为罗毅老师最近其实好多演员都在巡演自己的主打秀、专场什么的，因为不知道咱们节目会这么早录，就重叠了，所以其实不好意思大家，我前2轮段子可能稍微有点那个，对，因为但依然很棒。这还不好啊？谢谢，会跟主打秀完全重叠了，可能我知道好几个演员都要演到月底才演得完，就是大家可能最近创作时间还是很紧。哎，你没去看吗，大老师？我好想去啊！特别好，非常非常好。我觉得这个贾浩这个能乐晕了我，就是太密了。我也有点怅然，是因为昨天我录完第一天去备采的时候，我问明天有贾浩吗？他说有贾浩，我突然意识到贾浩是最元老的一个人了，已经是这些年。我说个挺难受的事情，就是第1季每次来就是跟广志一起打车来的，然后第2季就是跟海源一起，他是总编剧，然后我这几天突然就是一个人打车过来，我一下子有点就那种支配不起费用，挺难受。那天没有人拼车了，每回都打车。怎么讲呢？因为我第1季是呼兰哥呀、海源哥呀、广志，第2季都帮了我很多，所以我觉得那句不再依赖哥哥算长大嘛，其实有时候你就要当那个哥哥了。对。哦。再次感谢贾浩的表演。阿塞上台，其他2位也要上台。演得好，演得很好，因为大家都很炸，你接得很稳。首先看一下全场投票结束之后，阿塞和贾浩的票数是。我觉得还是阿塞，还是阿塞吗？我觉得阿塞刚刚非常炸，挺炸的。哇哦！那空少分挺高的。就差5票，贾浩还是厉害的。很棒，我觉得已经很棒了。因为阿塞是200票，哦，今年真的是哇，所以晋级的是阿塞和韩大狗。说这不好看，所以都把这场打得很好，我觉得这场打得很好。对。能投到200，太高了！后面这3个，我的妈呀！太牛了！第1轮目前为止，第1名小齐206，第2名丹妮204，第3名
张俊203，第4名韩大狗201，第5名阿赛200票。但是，各位，在刚才的1v1当中，首次出现在一组对抗上，有2个人同时跨过了200票的大关。哇，太棒了，各位！马上的1v1，让我们欢迎第1小队文俊、孙熙。第2小队阿修、步惊云。首先上场的是新人演员，掌声欢迎文俊。大家好，我是文俊。要和文俊进行1v1的是我们最早一批混迹娱乐圈的脱口秀演员，掌声欢迎阿秀。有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自我介绍一下，我叫阿修。我想先问一下，我们现场有没有追星的朋友？啊，我也是，我追过10多年，而且中日韩欧美饭圈全都混过，百家饭。如果今天有朋友被我冒犯到，我提前道歉，好不好？对不起 ，sorry， 미안해，すみません。我10多年前开始追，那个时候相当含蓄。09年，我喜欢一个欧美明星，背下了他的本名，真的需要背哦 ，Stephania Joanna Angelina Geminotta， 缩写是 Lady Gaga。我背了2个晚上。你知道现在粉丝叫她什么吗？妈妈。因为现在的粉丝会根据偶像的形象给他排一个家庭角色，很方便理解的。鲁豫妈妈、闫妮妈妈、邵刚、宝宝，看着你就饱了。请不要讽刺我的审美，我只是觉得讽刺张老师很低级。夸他才是真的讽刺。我的审美真的还可以。我追的是女儿，比我小3岁。10年前我追的一个养成系，没养成。我追星是追一个想成为的自己，他是不仅想成为一个非常优秀的演员，他还想坚持完成学业，太稀缺了。我都很难完成学业。因为我的大学和专业都是家里选的，我根本就不想学英语。谁想学啊？我不想学。但是这个16岁的小孩，他可以决定自己的人生。我说我一定要帮助你登上最高的舞台。为了帮他考大学，我们组了一个陪考妈妈团，就是在微博评论区发高考知识点。很难想象我们的应援方式竟然是应试。分工协作，他们说只有你一个人是英语系的，你就是英语组组长。我说我不喜欢英语，他说那你为了他学英语。我说 class begin。为母则干巴点。我开始边学边教，半夜都要盯着评论区。
因为怕对家来发错误的知识点。后来都有人跟我说，有可能评论区没有用，他也看不到，你要不要做一个横幅去门口举着？我去了不敢举，我怕其他人学到知识。而且很诡异啊，其他人的横幅都是妈妈爱你，我们的横幅妈妈爱你是现在进行时，你爱妈妈是虚拟语气。哇！真的为了我的女儿，我学的面相都变了，我这个脸越学越方。有一天起床照镜子，多邻国头像。一直学到我大4那年，很重要。我大4那年，他考上理想大学，我考过了英语专8。谢谢。我真的为他感到骄傲。我想，如果你可以实现自己的梦想，我愿意当你背后的那个女人，刘晓燕。真的，我们骄傲了好多年。直到有一天他说他要退出娱乐圈，去过普通人的生活。我说啊，我的生活嘛，你有这么好的条件，你足足1.6米几，他真的可以成为一个非常优秀的演员，他演得超级好。他谈恋爱还骗我们没谈的时候，演得超级好，好到我都不在乎他是不是谈恋爱。我说你有这么好的演技，为什么要来骗我呀？我们不是世界上最亲密的关系吗？我是你的英语老师，你就哪怕是告诉我 tell me， 我会替你保守你的秘密 secret。 还在教英语。为什么要恋爱 lie？接受不了。我朋友想安慰我，他把我拉进一个心碎粉丝互助群，300多个人，都比我惨。追的都是男偶像，因为那确实是我第一次意识到什么叫不可接受的塌房。因为你只是谈恋爱，房子是不会塌的，你房子里有很多人才会塌的。大家都是被完美的正面的宣传骗进来，最后才意识到就是普通人，人就是会有缺点的，只有正面的硬币就是假币。我真的意识到我的女儿没有做错什么，她谈恋爱就退圈了，而且她退圈之后给我留下了英语证书和脱口秀素材。她退圈把我养成了。哇！因为这个线上最高的舞台是我走过来了，当然线下我也在演我们的笑马巡演，我每一站都会看见几个粉丝在门口从下午等到晚上，跟我当年一模一样。我想起一句话，宴请年少的自己。我走过去说你好，要合照吗？他说不要。我说那签名，他说也不要。我说完了，找小齐来的，找小齐的。我内心的恶魔这么说，但其实不是。他的原话是：我就想来看看你们，能见一面就够了。真的跟我一模一样。我什么话都说不出口，我在心里说，我相信大家都能成为更好的自己，因此请不要耗光能量来追星，而是在追星中获得能量 energy。 Yes。
这也是我今天分享给各位的最后一个单词。感谢同学们，下课了。Energy。来，各位喜欢阿修这段表演的，手中的投票器 OK 键确认，锁票倒计时。再次感谢阿修的表演。周老师怎么了？泪眼朦胧了啊！对，怎么了？什么触到了您？在这个说什么必须得笑的舞台上，我不知道怎么说，就特别。没事，没有说这是必须要笑的舞台，这是个勇敢表达自我的舞台。您说没事？可以的，可以啊，没事。好的脱口秀把人听哭了的到处都有。真的。没有，就是哪个英文单词触动了你啊？Energy tear， 没想到又回到了上课的感觉。哎，您说说。我平缓一下，没事。哎呀，我们也好希望有一天粉丝爱我们到，然后我们想到哦，当然脱口秀观众也很爱我们。有。谢谢你救了我。没有，我觉得就是因为我自己是从一个非常普通的一个人，然后非常幸运的，因为遇到了歌迷才可以成为歌手。哎，然后对不起。每次演唱会的时候都会感觉看着大家。对，然后演唱会最后一首歌，因为我不太擅长写歌，但是最后一首歌，因为我很喜欢那个旋律，我就自己相当于是给歌迷们写了一封信。中间有一句就是欠你，然后一路走来错过的风景，就是我觉得很多的歌迷，他们为了让我们去到更大的舞台、更多的地方，他们其实是牺牲了自己生活当中的时间和所有的精力。然后，但是其实我们不是一个完美的人呢，他们看到我的面可能是舞台上的，或者是我艺能上的一面。所以刚才我就越听，我前面我觉得哎呀挺好玩，但后面就突然就越来越觉得我自己写的那个最后那一句歌词就写得很对，就是我发现我能够为我的歌迷们做的事情特别少。就像歌词里面写的，我只能够做的就是好好的祝福他。所以我也在演唱会上跟他们说的就是，一定要把爱自己放在第一位，因为那个才是你自己人生日记最重要的事情。所以我刚才就越听我就越愧疚，因为我真的我不能够为我的歌迷们去做什么，因为我的能力也很小。可是你的歌带来了很多力量，跟他们但是这一切都只是安慰，因为我知道客观的就是我什么都做不了，所以我希望他们可以。我会好好唱歌去陪他们，但是我希望他们把成为自己还是放在最重要的那件事上。是的，对，是的，我非常感谢我的歌迷们和每个看到我的观众，因为非常重要，我能够去到每个地方，也包括谢谢脱口秀能够给我个机会来到这里体验那么多的人生，谢谢。其实我想说，深深，你不要那个什么，他们也从你身上获得了能量。因为我经常跟我的粉丝叫盐帮的娃，我把他们也称为娃。但是我觉得我们总是有一种神交，这种神交是我们通过了一种精神上的交流，这个就是互相给予了一种能量。对，而且我觉得特别好，你们两个是两个完全不同的维度。阿修说的就是一个粉丝的维度。然后周老师说的是一个被很多粉丝喜爱的人，一个台上的。对，上到了，因为我为什么忍不住说，就是因为我经常会觉得我何德何能够接受他们那么真诚的爱，但是我知道自己做不了那么多，所以真的非常感谢每个听到我的人，谢谢。所以也谢谢阿修能够让我去看到这个视角的世界，谢谢周深老师。你最开始是 Lady Gaga 粉丝会的是吗？Lady Gaga， 最早是，那你也要 poker face 吗？这种基础的歌都会。哦，你每天也是啦啦呼啦啦，就是嘎嘎呼啦啦，对，但是 Little Monster 一块去的时候都是，对吧？但是我不会化妆，我现在都不会化妆。
啊，我只是喜欢他的音乐人格和他发表的艺术作品。明白。而且粉丝特别贴心的是在于会做很多非常就是只有你们知道的那种内部梗的那种特温暖。我以前一直觉得内部梗是一个就是亲人之间那种感觉，他们会做一些那种周边。因为之前我染了很多年的那个头发，说起来就是真的有点，然后我要哭啊，就是说我那个头发染了很多年，是我一个坚持的一个东西，我的叛逆就剩这么一点了。然后但是就是不让染了。然后呢，粉丝知道之后，然后呢，我自个儿就开玩笑，我说我头发其实可以不染，但是我可以染鼻毛，好吗？然后我把鼻毛染，我只是开了个玩笑。我粉丝真的做了一个那种应援扇，做了几根假鼻毛，不是，对，就是那应援扇上是那种假鼻毛，这么着，你这个脸搁在这儿，然后他这感觉那个鼻毛这么能，虽然是开玩笑。但是他是以这种就是这种解构的方式，就是让你觉得彼此有一种照见的感觉，你知道吧？就是那种还是很。我感觉阿修首先这个题材很新嘛，就是其实这个角度和题材都很难找，然后你处理的也很完整。还有就是我觉得可能你本质上就是一个爱学习的孩子，所以追星也没有耽误你学习，给自个儿爱学习找了一些娱乐方式，就是这种感觉。学习都是要有力量的。感谢您的猜测。认可，对不起。没有，我觉得在这舞台上，可能技巧是一个人最终能够学到、掌握的，包括舞台的经验、感染力。但是情感可能发自内心的那种激情，是你无法去学的，你只有在生活当中一点点去积累。我没想到我能够听一个追星的故事，听得特别感动。而且的确是有一点点眼泪眼眶要潮湿的感觉，就是因为我总觉得一个人跟另外一个人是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的，他超越了亲情、友情、爱情，是另外一种特别的情感，他什么也不图。你有时候会觉得你会被他莫名的打动，他会有很多的幼稚跟冲动在其中，但也有很多很真实的、很纯真的东西，所以你会被所有真诚的东西打动啊！我能够明白为什么刚才深深会流泪，但是双向奔赴值得。谢谢，绝对的双向奔赴啊！双向奔赴，感谢。明白。我确实是校马巡演开始之后，我当时最后的那番话，我当天就想说的，但是我当时就是已经在台上的关系，我觉得如果我直白的把这些话直接跟他们讲，未免有些俯视，或者说没有那么真挚，所以我才想到把我的事情分享出来，然后让他们真正的理解我在说什么。我真的想跟他们对，然后也想换来一个大家对于我们粉丝和饭圈重新思考的机会。周深在那个非常感动的时候，我是非常感同身受的。确实，在舞台上有很多尤其演唱会是自己个人演唱会的时候，都会觉得何德何能，为什么有人喜欢我？我就是个会唱点开心歌、说俩笑话的一人。我追过很多星，而且这个事情，这段经历占据了我人生将近一半的时间。就是大家为什么要不计得失的去追一个生命中其实相对陌生的人？这种心态其实没有那么难理解。那你觉得粉丝跟至尊偶像的关系像什么？我觉得是一种互相救赎的关系。追星这个事情带给我和他们最大的动力就是，你会因为一个很好的偶像而形成一种精神力，然后让你自己重新去生活，把这个外驱变成内驱，而这一切最终受益的人其实是自己。我真真实实的花了12年才意识到这个事情，因为我经常会碰到一种场面，就是粉丝去做一些事情，是想让偶像知道有人在爱你，你值得被爱，你真的非常优秀。我就想来看看你们，能见一面就够了。从后半段，其实我就一直在忍了，但实在没忍住，主因为就是愧疚。赴约是一个很难的事情，可能有100个理由会出现，说，哎呀，要不我别去了，哎呀，太远了，太麻烦了，太累了，我今天心情不好，都有可能会成为你不去那场演唱会、不去见这一次面的理由。所以当我看到这样一群人愿意来跟我见面的时候，我更加被触动。
感谢，谢谢他们看到了我，因为在他们看到我之前，我都没有看到我自己。做一个粉丝很幸福。我觉得是作为被他们喜欢的歌手，我很幸福。那你希望你的粉丝能过什么样的生活？就是我希望他们可以找到他们喜欢的自己，过上他们喜欢的人生。他们为我的人生创造了奇迹，所以不要小瞧他们自己的存在。那你希望你的偶像能过什么样的生活？我希望他就过自己想过的生活。我希望他能成功，希望他能幸福快乐。谢谢阿修的表演，我们也请文俊来到台上。来，我们来看一下文俊和阿修的最终票数分别是阿修184票，为自己的战队先得了1分。来，两位回到队友身边。很稳啊，很稳，很稳。下一位要出场的演员，去年在我们这个舞台上跟大家分享了自己做法务的故事，有请孙熙。放松，放松，放松。大家好，我叫孙熙啊。我之前是一个影视公司的法务啊，去年在节目上讲了吐槽哥哥们发假声明的事情啊，报应很快就到了。现在我也深陷舆论的风波了。事情是这样的，就是前一段时间我们公司装修就没法上班了嘛，然后我们3个员工就提议居家办公，老板就同意了，就让我们去他家里上班了。就老板居家，我们办公，这一办公就了不得了，就开始有人传说孙熙和他老板谈恋爱了，不仅一起住，还养了2条狗。真的，老板没养狗，他们是把同事当成狗，所以这个谣言吧，有鼻子有眼，但是没有脑子。我当时刚听说的时候，你知道我特别的生气。我觉得我去老板家上班，我已经够憋屈的了，你们怎么还能传我爱上我老板？我就那么变态，我这么爱上班啊？真的，我没有办法爱上他，因为我不喜欢这种上门服务的感觉。而且我和我老板真的一点儿都不搭，我老板他比我大很多，穿的也特别的朴实，还有同行甚至叫他爷爷，而我年轻、阳光，一直走的是帅气的中性路线。然后在我眼里，我和老板不光不是一个年代，我俩甚至都不是一个次元的，所以我就没有辟谣，你知道吗？因为我觉得不会有人相信这个谣言。结果大家都信了，甚至还有人祝福。这个就让我的心态啊发生了特别微妙的变化。一开始我觉得谣言止于智者，谁信谁是傻子。但是当身边的人全都信了以后，我就开始怀疑，我说那会不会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呢？该不会我和老板就是很般配吧？然后我就去问我的一个朋友，我说我和我老板根本就不搭，你到底在磕什么呢？他说你和你老板吧，确实不是那种传统的男帅女美，但是你俩站一起，有一种历经生活的磨难，想要在一起踏实过日子，很快会生一个大胖小子那个感觉。你知道我第一次知道，就是比谣言更伤人的是对谣言的解读。我当时听完真的好生气，你知道吗？因为确实像。原来我走的不是帅气的中性风，我走的是贤惠家庭风。我都不应该叫孙熙，你知道，我应该叫孙慧芳。然后我也是第一次知道啊，原来帅气中性风和贤惠家庭风是如此近似的2种风格。
真的有点伤害到我了，因为我其实是特别讨厌家里边催婚，然后我才保持这种胖胖的中性形象。我想把自己的吸引力降到最低，我哪能想到把对异性的吸引力降到最低的样子，反而成了适合婚姻的样子呢？哦，懂我。确实这事儿就闹得有点尴尬了嘛，因为本来不想辟谣的，但是现在这么像之后，你知道吗？只能辟谣了。所以我今天不是来比赛的，我今天就是想正式的来和你们说一句，我真的不是一个踏实过日子的人。这个好，这个好。我表面看着很保守，但我内心是花里胡哨的。我其实是个狐狸精。我不敢表现出来，因为我不想脱离群众。你们不要直视我，我会偷走你们的心。老实人豁出去了。过瘾了哈。其实这个谣言对我伤害真的挺大的，真的，因为作为一个前影视公司的法务，坦诚的说，我就没有处理过这么不红的艺人的谣言。我真的没有想到这么小的一个谣言，你知道吗？辟谣它居然辟不动，真的没有人关心你在说什么。有一次我的朋友他听到别人在传我的谣言，然后他立即冲上去帮我解释，他说我问过孙熙了，他没和他老板在一起。然后那个人就一脸正义的盯着他说，啊，孙熙说没在一起就没在一起呀。哎，他好坚定啊，他在捍卫那个谣言，好像他对那个谣言有什么知识产权一样。就是他什么都不知道，但是他就把它当成信仰，你知道吗？他不觉得自己在传谣言，他觉得自己在写史记呢。然后就是这样的人，就导致我本来一个应该是不攻自破的谣言，结果久攻不下。我现在人都有点魔怔了，我看什么都像谣言。有一次不知道谁提了一句，他说吴刚伐桂树是因为暗恋嫦娥，我一下就生气了。我说他俩只是都在月球上居家办公而已。哎，真的，我发现了一个规律啊，就是大家只要看到一男一女还有动物，就会默认他们在一起，对吧？吴刚、嫦娥、玉兔，老板孙熙和狗，还有牛郎织女黄牛。我觉得牛郎织女肯定也是一个谣言，因为书上说牛郎是偷了织女的衣服，俩人才在一起的。你说哪个女生会愿意嫁给这样的变态？对，尤其是这个人还叫牛郎。我真的完全都能共情到织女听说这个谣言时候的心态。她肯定一开始也没有着急辟谣，她心想，哎，我一个仙女，哎，她一个牛郎，谁会相信我们在一起？然后大家都相信了，织女开始反思啊，该不会我和牛郎有些般配吧？然后她想着想着，突然发现，哎呦，我这个叫织女的名字显得有点过于贤惠了。然后织女她都疯了，她说，我一个神仙都不食人间烟火，你们该不会认为我喜欢踏实过日子吧？然后他就和我一样，开始紧急的辟谣，他在天上画下一整条银河，告诉大家说，我们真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啊，我们离得很远，不要再靠过来了。这个时候又有好事的喜鹊。喜鹊肯定在想啊，织女说没在一起就没在一起呀。真的，你们有没有想过，这天上有这么多个鸟，为什么就只有喜鹊来凑这个热闹呢？我查过，因为喜鹊呀是知名的低空飞翔的鸟类，我觉得它但凡眼界高一点儿，它就不会来凑这个热闹。而且喜鹊还特别会包装自己，说自己要组成鹊桥，不就是排队吃瓜吗？
我觉得我们都低估了喜鹊的野心，就是它一个不太会飞的鸟，然后居然敢吹牛去飞银河，它属于加戏硬蹭，它一定要成为谣言的一部分。这说明什么？说明喜鹊不是什么好鸟。然后我已经辟谣大概有半年多了，确实就是越辟谣谣言越稳固，那正经路子都走不通呢。我也打算尝试邪修了。我感觉这个谣言呢，它就像热搜一样，没有办法凭空消失，只能你买另一个热搜把它压过去。所以我也打算如法炮制，我要以身入局，造谣我自己。我打算明天就出去说，我说孙熙啊，其实是个男的。讲到这里，谢谢大家。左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孙熙。我觉得我是一个好鸟，我是一个好鸟。对，好像牛郎织女的传说不是一开始是2个星座嘛，然后被银河隔开，然后一开始传说是因为牛郎和织女欠了天帝的钱，所以把他们分开了。然后后来又传说是因为他们2个人不好好工作，所以被分开了。所以我怀疑，即便现在大家知道你和老板没有明确的在一起，谣言只会变成他们俩分开了。是，对，感觉谣言一旦形成的很难真的消失，所以对，而且我也不好意思说我老板太多坏话。其实他们说你需要在这个段子里边多刻画你老板的负面形象，但我又不敢，所以他们就看我的眼神，就觉得我们俩还是有些暧昧。但我觉得观众敏锐地感知到了你内心很矛盾，但又最释放的时候，所以大家都很激动，然后大家也都是那时候拍的灯就那一刻是最喜剧的感觉。你可以朝那个路线突破一下，表演上我是说，是可以，我觉得就是预期违背不一定非要用文字铺垫，然后来文字出梗，也可以从本身的形象来铺垫，然后那样出梗。对，这个很神。他刚刚那一段的表现，我觉得很有趣，就在我观众看来，介乎于一种真的在表演和一种笑场中间的一种状态。是因为我太有羞耻感，那段演完我手已经麻了，就是。而且谁说只有好看的女人才能做坏女人呢？对，就是我们这种长得普通的女人也是可以做坏女人的，好吗？但其实此处坏女人打引号，对，就是可以做一个有欲望的，可以有很多打引号非分之想的女人。我觉得就是今天随喜特别好。我本来以为听到一个传统意义上的一个故事谣言，然后辟谣，我没想到到了一半还会翻出一个牛郎织女故事新编。这是我完全没有想到的。然后以前那前半段我觉得是非常好，有了后半段就完全精彩。我也是特别赞同娘娘讲，就你可以开辟一个新的领域，就你尝试一下，解放了以后那种完全如入无人之境的表演，我觉得会很好。娘娘也可以尝试一下。但是我得解释一下，就是我那个对牛郎织女的负面情绪仅限于，因为他那个教科书写了一版说牛郎偷衣服，如果他没有偷衣服这个情节，我是支持牛郎织女的。然后喜鹊也是在这个故事限定范围里，它不是好鸟，它其实是国家的保护动物，我还是喜欢的。真严谨，哎，真严谨啊！不愧是法务，真的很害怕哎。对，他是做法务的。对。然后结尾的那个邪修也只是脱口秀孙熙的看法，法务孙熙认为就是遇到谣言大家不要过度反思，要拿起法律武器保护自己啊。这些务必要帮我剪进来啊，谢谢。我觉得好有意思，就是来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就会感觉到同样的一个话题，大家可以用像学霸解题一样，有各种不同的思路、不同的解法，对不同想法。然后今天看到一个去改编熟悉的一个神话故事，然后就觉得特别有意思，所以我刚才听得特别津津有味。而且他所有的那些改编的路数都是我没有想到的，而且后面我觉得有理哎，就是我怎么没有这么想到过？但想完之后全部是成立的，所以我这种解法很吸引我，解构的特别讲理。
对，就特别有意思。因为很多老故事跟老理儿本身就没道理，只不过是因为流传了很多年而已。然后，但是它一较真儿，确实有这个问题。我想脱口秀这个舞台真的是很好的。我想你因为可能谣言把你逼疯了，所以你把牛郎织女你能这样去想。你包括这个狐狸精，我觉得非常好，因为这也是你的形象也否定了我们对狐狸精的印象。所以这一切的反讽都非常的深刻，我觉得很棒。我们也得允许狐狸精有胖的自由。对呀，你说将来要是演一个这样的狐狸精，哈，是我愿意演啊，我愿意。不要直视我，我会偷走你们的心。掌声送给孙熙，非常精彩的一段表演。要和孙熙进行1v1对抗的，让我们掌声欢迎步惊云。老虎。好 ，Hello， 大家，我是步惊云，大家好吗？啊，好美，谢谢啊，谢谢，确实看人真准啊。其实除了变美，去年还有一个变化，因为我去年开始巡演专场了，真的很忙，所以我老公就离职了，开始当全职爸爸。哎，一开始我觉得这样挺好的，但这日子一长啊，我感觉我不对劲儿了。有一次在外面忙了一整天，我刚进门，我老公穿个围裙冲出来问我：“哎，你知道西红柿都多钱1斤了？”说完他就走了，太有性缩力了。我想冲上去把他围裙撕了，但想到这我又突然很惭愧，我说啊，怎么能嫌弃他？当初是我给他说，孩子还小，家里更需要你。我就跟着进了厨房，他在那洗碗都没戴手套，我加急下单了3双，他拿到手套说：“哎呀，这些小事你别管了，你忙外面大事就行。”我拍拍他，别这么说，你的事就没有小事。给他感动的呀，但我其实心里也在想，满手葱姜蒜的味道，我还怎么碰你？怎么现在违心的话张口就来？他成天带孩子都快没朋友了。有一次我说：“哎，你今儿出去找你朋友吃个饭聚一下哈。”他说：“哎，不想去。”你不就是我朋友？给我难受的，我从来没把他当朋友。我想交的朋友是鲁豫、袅袅这种能跟我聊创作、聊思想，就是让我进步的朋友。但他现在的朋友是子涵妈妈、一诺姥姥。当我跟朋友在外面，不管我玩啥，他给我发消息，我都秒回。我不敢让他失落，因为当一个人把所有的精神支柱都放在另一个人身上的时候，他就是最危险的。我都怕他疯了，去报个什么如何勾引女人的骗子班。我一回家，他说叫我干嘛？把身体直接摆成 X 型。自从讲了我挣钱，他顾家的事之后啊，老有人说啊，这就男女角色互换的性转版。我真的很讨厌这种评价。什么叫角色互换？谁规定就得爸爸出去挣钱？不用吧？我觉得2个人谁适合干啥干啥，对吧？他也可以温柔细心爱付出，我也可以养家应酬爱撒谎。我现在确实会撒谎了，有时候去外地演出，他说你又要去出差啊，我也一脸不舍。我说哎，一上车，我还挺爱出差的，因为你工作之后，朋友会带你去酒吧见世面。到天堂了，怎么一群天兵天将在跳舞啊？我没喝酒都已经迷糊了。回到家，我老公又是那个破背心儿。怪了，我在外面玩的越开心，回家就越想补偿他。打开直播间给他疯狂下单，我说看这个皮衣喜欢吧？他说啊，这太个性了吧，这咋穿得出去？我心想，外面男人都成啥了？收到衣服之后，先不去试啊，先翻价签，有点贵，你退了吧。我差点脱口而出，你不花，有的是弟弟替你花。
弟弟聊天多好呀，又开心又能装，聊 AI、股票、国际形势。一回家他说有人去物业吵架了，对面周末还装修。这种话题我真的不是很感兴趣，但还是会跟他聊。我说啊，是吗？嘿，别问我为啥要演，问就是爱他，真的，我当然爱他。首先啊，企业家打造爱伴侣的人设，总能莫名其妙增加一些好感。其次，有人说了他忘我，不敢不爱他。再说今天摊牌了啊，我现在身边诱惑真的挺多的，我反复强调了我爱老公爱家庭，所以说如果if 还有那种上赶着来找我的小辣弟，你说那是谁的问题？少说我渣了，我心里很清楚，外面男的图我啥呀？啊，偶尔逢场作戏，开心一下得了。有人还担心呢，说不姐，你节目里说这些，姐夫看到了多伤心啊！放心，姐夫不看任何收费的节目。哪舍得一张会员卡买几斤西红柿了？当然，我说这些并不觉得我就过得多轻松啊。我工作的压力从来不会跟他说。有段时间我们剧场连着亏损，投资被坑，然后求合作还被拒绝，反正吃一肚子瘪。我回家推开门，一股饭香味儿。阳台上晒了2排衣服，连孩子的鞋垫都掏出来洗了。他问我：“你今儿弹的咋样啊？”我说：“挺好的哈。”说完我就进书房了，开不了口。这种活我也干过，我知道他今天也很累，我就坐那儿发呆，想刷会儿帅哥放松一下。他端着一杯茶，轻轻地走进来，特别体贴：“喝吧，不烫。”我尝了一口，烫死我了。是不是看见我刷啥了？那天晚上压力大的都睡不着觉，还刷到一个帖子说没人能笑着从老公的手机里走出来。我想不至于吧，偷看了一下，一看果然破防了。他微信置顶2个群，孩子班级群、小区水果团购群。一个非常社恐的人，聊天记录全是在吗？帮我砍一刀，都没人回他。哎呀，那一刻心里五味杂陈的，难过、羞愧。他求人砍的每一刀都扎在我的良心上。内疚的半夜给正在熟睡中的他转了一笔钱。傻瓜，助理怎么不叫我啊？突然就明白一句话，说什么爱情忠不忠心，爱到最后全凭良心。哎呦，说到良心啊，我都替他害怕。你们想想，哪天我要真瞎了心了，他什么后果啊？失去工作，没有社交，离婚让他净身出户。就连他最爱的孩子也会判给条件更好的我，他只能穿个围裙坐在雨里摆成 X 型哭吧。这一幕是不是很像短剧里重生前的画面啊？这是短剧。一个人啊，如果真的脱离职场社会太久了，他就算重生，我老公也只会激动的喊啊，我又回到了西红柿1块5的时候。这一次我要夺回属于我的1筐。每次说起这些，旁人都会说呀，姐夫真好，真伟大。为啥呀？我以前做家务带孩子的时候，没有人觉得我伟大，只觉得我应该。我觉得没什么应该的。有一次就很认真的跟他谈，我说：“哎，你要真在家难受，你出去上班我也支持你哈。”他说：“不要。”你别说啊，其实在家这1年照顾你们，还真是我最幸福的1年。我老公天生是妻子。以前啊，我们总会说什么养家的人了不起，但我真觉得在家的人也很了不起。如果有一天在家的这个人有安全感、被尊重、被看见，还被爱，那养家的人才算了不起。谢谢你们，我是胡军，谢谢大家。第一次现场看，周老师，深吸了好几口气，但是就觉得
在这样的环境当中有很多的隐性的付出，就感觉大家都已经是习以为常，就没有去注意到。就希望大家还是可以多多注意到很多的隐性的付出，因为他们付出了很多，我们才可以去可能更好的做自己要做的事情啊，或者是去所谓的追求，或者是可以更好的去在外面去工作赚钱养家，因为家一直有人在帮你维稳嘛。对，那刚才布姐又专门说到了自己从家里到家外的变化，从家里到家外去干嘛了？演专场，步惊云的专场《母老虎》全国巡演中。谢谢张老师，谢谢张老师。喜欢的朋友，没看过的朋友，赶紧抓紧去看，组团去。是的，是的，组团去，能够给大家带来很多很多的能量。谢谢，谢谢。布老师这个他的脱口秀到最后一句的时候，总能说完一句，你感觉我得摁疼啊，就是那一下就特别棒。而且我觉得那个今天这个对我来说也是非常的神奇，因为我老觉得就是婚姻这种爱对于每个人那个感觉特别不一样。现在对于我来说，我的感觉到最大的爱就是我太太能这么多年了还愿意听我那么一大堆无关紧要的废话。就是我真的就是因为我老感觉好像要买什么或者怎么着，但是有时候我觉得一种深深的爱就是在于他愿意耐心的听你说完这堆无关紧要的废话，居然还在听我说这些东西，然后我就觉得哇，好美啊。然后所以说每个家庭不一样，就是他最后那句多棒，就是在家的那个人能被养家的那个人看到，是的，对吧？别看到那种感觉特别棒。布姐能说这样的内容，首先在于布姐心里踏实。对他能看到，谢谢张老师，他能说，对。哦，但我很了解布姐，其实布姐出差的时候也很想孩子，是不是？想肯定想，但是我有一个感受就是，我前2年每次离开家都会哭。我可能有孩子的妈妈可能会理解，尤其在孩子小的时候。但我有一天突然就想明白一个事，我说他的童年只有一次，但我的青春也只有一次啊。我就很想出去工作，所以我就尽量。就还是努力去平衡这些事，但有时候就是我觉得我的理性有时候就希望跳出来压一压我的感性。如果我太感性，我真的每天都在想在家待着，因为我真的很爱我的家庭。真是。我以为去年步惊云的表现已经就顶到不能再顶了，但他今年表现不断能够超越自己，我觉得他太了不起了。他刚刚讲那段让我又感慨又感动，有些地方还特别的解气。就是你会觉得没有一个角色，我只在家庭中角色，它应该是分年龄和性别来决定的，它一定是由你的处境、当下的能力甚至兴趣来决定的。他这点描述的非常好，非常到位。我很感动的一点，就是一个愿意跟自己的伴侣分享成功的人是不容易的，有一个愿意接住你的成功、愿意看到你成功的伴侣也是不容易的。所以我觉得你跟你老公彼此能够付出这一点，我觉得是一种幸运，也是一种能力，我很欣赏。我特别希望每一个拼事业的女性都能够有一个愿意看到她成功的伴侣，我觉得那是一个特别幸运的事情。谢谢陆毅老师，谢谢陆毅老师。对，顾老师，我听出来你也是我陕西人哈，我听出来的。你之前的表演我也看过，但是你把这个表演完全形成了一个你自己的体系，我能感觉出来，你就是在家里面哈，好像在你的丈夫面，你永远是个少年，就是女人的心思你别猜，那句歌怎么唱？就是女孩的心思，男孩你别猜，别猜，就是你不管多大你也别猜，是吧？就是这个，我觉得很可爱。不管你到了什么你是一个家庭妇女也好，你也是一个职业女性也好，你都有你的可爱之处，这个是很珍贵的。谢谢老师。我想补充一句，因为刚才张老师感谢您提了我的专场，但我真的想跟大家推荐一个专场，就是梁海源的《天才的3个夜晚》。太棒了！浩哥的专场也在巡演，因为今年确实很多老演员没有来参加节目了，然后是的，都在巡演。也希望有更多的演员能够做他们的专场。对，希望没在这个舞台上，然后努力在写内容的演员也被大家喜欢跟支持。谢谢。是的，也希望有更多的专场能够被喜欢脱口秀的朋友们看到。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3位，请上台。孙熙和步惊云，笑团的票数无差，在观众投票结束之后，他们得到的票数是
步惊云196，步惊云还是好高的，高的。步惊云和阿修2-0，恭喜2位晋级，并且不拆队。怎么改成这样？太牛！文俊和孙熙进入到待定席。太牛了，不行！加油，不姐！喂，老公，今晚吃什么？你看着来呗。侄女奶粉怎么选？你看着来呗。不姐，奶粉可不能随便来。你还懂奶粉？我们文艺青年呐，都追求品质。包法利夫人得看原版的，奶粉也得选成分模拟原乳的，才能提供核心营养。一次选对。哦，那你展开说说。我姐做了不少功课，她给我外甥选了美赞臣蓝针，含有超30倍乳铁蛋白。我外甥现在身体可结实了，每天活力满满，妥妥一个小体育生。蓝针还含有模拟原乳结构营养的乳脂球膜，滋养小脑瓜。孩子现在可机灵了，和我一样熟读诗词。哇，那你外甥现在文武双全呀？那是。朋友们，本赛段最后一组，首先第一队，让我们欢迎陈火腿吕博伟。陈火腿吕博伟，他1.95米哦，我知道。火腿肠，我太喜欢他们组名字了。他要是跟他心情对视，两个那个矮的人会翻白眼。让我们欢迎第2队，李奇宝、白小白。哎，白小白唱歌那个对。这两个西装还是挺帅的，挺搭。首先要上场的是一位新人演员，他格外的接地气，来自笑妈喜剧的陈火腿。谢谢大家，我叫陈火腿，我来自长沙，很感谢大家陪我们录制陪到这么晚啊！看脱口秀确实也不容易，脱口秀大家知道，对于观众的作用就是让大家笑嘛，其实对我们演员也有作用，就是消解痛苦。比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痛苦，拿我来说，我今年30岁，身高165，笑吧啊！笑不出来，我习惯了啊，感谢你们的笑声啊！因为之前一直因为自己个子矮自卑，讲了脱口秀之后啊，也没有因为个子矮自信起来啊。也不是说我每天走出去说老子1.6米几，牛不牛？不是啊，是没有原来那么在意了。因为痛苦起码是艺术创作的源泉嘛，所以我在这一行最不理解的人就吕博伟。怎么长得高也说自己痛苦啊？行吧，可能他也痛苦了，但肯定比不过我。长痛不如短痛嘛。但是大家看得到啊，我依然选择跟他组队，还是要跟他玩儿，因为人还是要向上社交，你知道吧？是这样的，我之前为了长高做了很多努力，比如我爸妈都不知道，我高3的时候背着他们偷偷买过增高药吃。哦，没吃过吧？没有，别吃没用。但是当时2012年我刚开始网购，根本不知道商家还可以自己刷好评的。我一点开评论区看，他们说吃了都长高了。我说不可能都是假的吧？
而且商家特别精，他特别了解自己的用户啊，是一群想长高想疯了的小矮子，就是只要说长高什么都信的，所以他连那个广告都打得特别敷衍，他就是用 PS 把一个人拉长了，就说他是吃药长高了，一瓶药288，说吃了长15厘米。哇，这么假的广告，我当时看了我都在想，我是买1瓶还是买2瓶？先买1瓶试吃一下了，1.99米有点太高了。我先买了1瓶，先试一下吧。吃了没到1个礼拜我就断药了，因为我当时看电影的时候，我突然反应过来一件事情，我说曾志伟他吃不起这个药吗？这玩意儿长脑子啊！然后到大学我也没有放弃，还是很想长高。我有查的，他们说倒吊能长高，就是把一个人啊脚朝上头朝下那么吊着，就跟你在丛林里面踩到陷阱一样的，但是能把你吊就是拉长。我又买了一台倒吊机，啊，那东西特别大，2米多。然后买回来之后装好才发现，这玩意儿最难的地方根本不是倒吊，而是我在寝室公开吊。那感觉怎么说呢？还不如上吊。我讲实话，我就是因为羞耻才偷偷买增高药吃的。我现在要当人家面子那里吊，因为寝室每进来一个人就要问我你在干嘛。我随便吊着玩，你别看我。吊了整整1个学期，我只能说这倒吊机真的有用嘞，用来挂衣服了。那衣服越拉越长，我穿上更显矮了。讲实话。很难，就是一直想长高，但是做了很多努力也没有长高。我觉得这种是最悲哀的，就是我努力了之后依然这么矮，会导致我比那种自然生长的矮个子要更加的自卑敏感，就经常能从人家的话里面不自觉的听出一些那种冒犯的味道。就有一次我是路过一个商场，我没有打算买东西的，然后有一家那个服装店的那个导购员在门口喊我说：“帅哥，进来看一下了，里面有你能穿的。”我说什么叫有我能穿的？我裸着来的。然后朋友后面还问我当时怎么回应的，我说还回应什么？我赶快走了，不然怎么样？我当他面长高给他看。然后他说哦也是哦，哎，那一般像你们这种去哪里买衣服啊？我说什么叫你们这种？他说不，这个话问的不对。那一般你去哪里买衣服？我什么叫你去哪里买衣服啊？太急了，他说你干什么？又不是我把你生这么矮的。人太敏感了，没有办法的。好在现在有脱口秀，所以真的很感谢大家。那你说像之前又没有脱口秀又长不高的时候，这种自卑的痛苦靠什么来消解呢？就是靠亲生父母的安慰，那种火上浇油的安慰。我妈在我自卑的时候跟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莫急，你是长得晚。”我28岁了，她还在说。我有一天我真受不了了，我说：“长得晚是吧？长得晚啊！”我指着我1.6米的爸爸说：“他也是吗？”他说：“哎呀，你爸原来1.5米，生了你长到1.6米的，哎呀。”他已经开始乱讲了，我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但我爸最不爱听我讲这话，他不自卑的，他不仅自己不自卑，他不允许我自卑。我一说身高问题，他就会来说教我，说什么你一个男的天天在意身高干什么了？我跟你说，一个男的他只要有本事，那他越矮就显得这个男的越有分量。我说就是没本事啊，那我越矮就只能显得我这个男的越矮呀。
说你矮，你搞点本事出来呗。你像那个法国那个拿破仑，他矮不也就1.6米几，但人家建立了一个法兰西帝国，你看谁敢说他矮？我说你不在说他矮吗？你在讲什么呀，爸爸？还越矮越有分量，你矮上瘾了是吧？哎呦，我头一次见矮的这么硬气的。什么叫个子矮有本事就行了？他又不是因为个子矮才有的本事。人拿破仑怎么来的？矮子里面把将军拔出来的。而且有没有可能人长得高也不影响人家有本事嘞？啊，你像姚明、易建联、乔丹、科比，还有继续说吗？说不完的哦。你就只有一个拿破仑哦。真的会安慰人类？举个什么破例子？举个拿破仑的例子，这话都不能细想。他那话什么意思呢，朋友们？我爸那话意思就是啊，一个普通的成年男性，想要不被嘲笑，他的身高需要长到1.7米以上，而我们矮子需要建立一个帝国。谢谢大家，我是陈火腿。掌声送给陈火腿。哇，好开心！我们第一赛段打到了这个时候，没想到精彩，是越打越火热，越打越火热。再次感谢辛辛苦苦最后出场的这些演员朋友，谢谢大家，谢谢。周老师，这段是不是听了特别有感触啊？刚才那个段子我没法共情，我不懂。好可爱。无法共情，但是同甘共苦。你们有帝国了都已经啊！听不懂。咱们聊一聊霍比特帝国，来，很有意思。没事，你们聊，没事，嗨，我跟你聊聊，来，我跟你聊聊。哎，您今天穿搭就很不错呀。这节目组给搭的。哎，那个谁，大老师不用这么硬聊啊，很好。平时在哪买衣服，推荐一下给我。有，我来上海逛了很多店。刚才说过有那个非常荒谬那个，就是说你真买那个到买了，真买了，掉了半年。掉了，我都记不得多久了。掉的因为缺氧，对呀，每天那个脑出血，那肯定很痛苦了，对。你就是还是觉得没到23，还能穿一穿。23穿一穿。是的。这句话你纹身上了，对不对？已经。22岁送给自个儿的礼物。23穿一穿。我纹的是22还长个儿，33穿一穿，直到我今年34了。我就家就靠押韵活着是吧？就是可以。周老师，就是有一次我在逛那个网上有一个店，真的有一个牛仔裤，我看你穿的，我买了，真的。这句话是为了安慰我吗？不是，听不懂。所以我知道你在哪儿买衣服。哦，非常喜欢，我觉得我能成为一个帝国，我就不由自主的笑。我笑的时候还看他不说我，他说我不笑，我说我笑了，我只想笑。你没有，他们笑也看我。很好笑，很棒。我好奇你有没有穿过童装啊？穿过，肯定穿过。对，然后你有没有发现童装里面居然有1.75米的？其实现在童装越做越大，路过童装会出汗，我跟你说。好，谢谢。听不懂，没事。这个段子我听不懂。但是不管怎么着，我觉得练高这件事儿，他那个段子写的是真好啊，没有意思。谢。每一个都是那种又准又短，对不对？对。然后真的。我说什么词儿？
他那个是精雕细琢过的，就是真的是很准的那些点是扎的巨准，特别响，每一次就是炸弹式的那种爆笑，真的很好，有效的海拔砸出了最响的炮。谢谢。我也挺喜欢你的风格的，因为你也很少呈现，然后只是靠简单真相，然后把观众征服了，很了不起。然后我也很有共鸣了，就是我们一家人也都1.6米几，比如我爸爸妈妈，我姥爷一起出去，就一看就知道是一家人，没有一个上1.65米的，所以很好分类。分类还行，很容易就挑出来了。哦，这一家肯定是包间4的，这样啊，没什么，剪掉吧，他们回去。所以朋友们，简单的事实、优秀的文本、放松的表演，我们看完之后就只能再次感慨：哇哦，太好了，棒棒的，陈火腿！来，火腿回到最高个队员旁边。马上，陈火腿要迎来的1v1的对手，一位新朋友，掌声有请李奇宝。我先自我介绍吧，我来自一个老1线城市，铁岭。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吧，我最近发现我的婚恋观已经跟同龄人脱轨了。就我身边人都挺恐婚的，我发现我现在不恐婚，因为我觉得可以离。我能这么想，完全是我家庭环境造成的。就是我家里从我爸、我妈、我姥、我姥爷、我大姑、二姑、大姨、二姨都离婚了。巴黎世家。我都不是一个单亲家庭，我是一个单亲家族。我出生的时候，所有人就已经离婚了。我小时候以为人生来就是要离婚的，导致有人跟我说什么女人不结婚不完整。我说光不结婚就不完整吗？你不离婚也不完整啊。我觉得现在大家把离婚这个事看得太重了，说什么家里如果有一个人离婚就什么家风不正，我说那是离得少。你多离多了，在我家就是家族传承。而且现在还有人就是说什么，就是单亲长大的小孩原生家庭有问题。我说实话，朋友们，我都分不清哪个是原生家庭，太多了，有丝分裂了。从小就有2副姥姥姥爷。亲爹后妈，后爹亲妈，新姑父老姑父新老姑父。你感觉别的家族繁衍方式靠生育，我们家靠吸纳一个新的家庭。愚公生在我们家，第2年就移山。而且知道之前有段时间特别流行那个家族树状图，你们知道吧？我家那个套路你都看不懂，别人都是祖宗一个往下开，我家那个最下边就我一个，往上开。你乍一看分不清谁是祖宗。而且你知道家族变多，就是其实也有烦恼，太多了。你过年得走好几家吃饭，我到哪家开始煮饺子放鞭炮，到哪家煮饺子放鞭炮。我说咋的？我是年兽啊！但也有好事儿，家族多会有一些量变，压岁钱会量变。他们之间甚至会进行一些就是博弈、内卷。之前有一次过年，我姥给我200。他跟我说，他说去跟你姥爷说，姥今年给你500。那年我姥爷给我1000。我说这个好，我消费内循环。第2年还给我200，我跟我姥爷说，我说今年是5000。
被识破了。他俩就是毕竟曾经相爱过吧。我家里是我姥离婚以后带着我妈，我妈离婚以后带着我，母系氏族啊。小的时候有段时间其实比较自卑，觉着是不是跟那种双亲的同学有什么不一样。我后来去问了一下我那些双亲的同学，我发现没有区别，他们也总见不着自己爸。而且我后来发现，就大家的爸爸都在缺席，至少我爸是合法缺席。小的时候有段时间确实很想感受一下父爱，很想感受一下。去我爸家住过1个月，感受就是没啥感受。当时那个感觉就是在沙发上多了个东西，这个东西还会一边打呼噜一边跟你说：“他说，别管电视。”我后来甚至开始支持我妈离婚，我真支持她离婚，因为我确实不喜欢就是沙发上有杂物堆积，而且我妈每次还会再婚，每次。对，每次再婚我就会收到一笔改口费，我已经收过3次了。我觉得第2次的时候就不叫改口费，应该叫封口费。甚至有一次我爸也给了一笔改口费，他想跟我妈复合，想让我给他说说好话，但是你说我当时已经见过太多财富了，我不想让他俩复合，我只能跟他说，我说你先交钱吧。事儿我看着办。时间长光收钱不办事，我爸也开始着急，总跟我说那种话，说什么啊，你不想有个完整的家吗？你妈天天在外边玩不回家，你心里不难受吗？我说不难受啊，女人嘛，她在外边玩无所谓，心里有这个家就行了呀。我觉得我对婚姻这个事没那么看重，也是因为我妈对这事看得太轻了。有多轻呢，朋友们？就是我甚至有次我妈结婚，我是搁朋友圈里刷着的。我当时一看，我说新娘好眼熟啊，我娘。我气坏了，我说怎么我爸一直在缺席，我妈一直在开席呀？我当时还挺生气，确实挺生气。我说这么大的事，你为啥不告诉我？最近手头还挺紧的。他跟我说他不是啥大事儿，没准明年就离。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但妈这个是流水席。所以我的婚恋观一直很模糊，朋友们。有一次谈恋爱的时候，对方总问我说能不能一辈子跟他在一起。我说你就是往好了看，保底有个1年半。因为我觉得婚姻最好的状态就是像我妈一样，可以在这座围城里杀他个7进7出。我前段时间才知道，就是现在还会有人有离婚羞耻，不敢结婚恐婚。朋友们，我觉着其实不要害怕，我觉得可以结，可以结。因为你知道，我发现婚姻虽然是围城，但是它这个城口它没有守卫，只有我在入口收费。说人生还有什么时候有这么大压力？我说没有了，高考都没觉着这么难受，觉得考不好就是明年或者是再想想怎么办。这个就是给我整的，哎。来，各位，锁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李奇宝。奇宝老师也是用了那个把不好的事儿往好了说的这么一个技巧嘛，但我感觉如果可能一以贯之的把它往好了说，可能态度会更明确一点。就可能一开始你是往好了说，后来又说自己有一点自卑，然后后来又回来，就好像稍微有一点乱，有一点乱。对对对，确实有一点，因为这个稿写的特别急。就是我10号的时候看了一下大家所有人的开放麦，我本意是想看看谁比较弱。然后那天发现我比较弱，之后就是临时10号换了稿，之后14号才就是定稿，就是没什么时间再改了。
我也感觉好像在这个舞台上表现比较好的段子，一般都是磨的时间比较久的段子。对，就是至少现场的效果是能保证的。但是至于线上的传播效果是什么样的，就取决于一开始的选题是什么样的。因为我也演过一个人美样儿，鲁豫知道，也是离了4次婚。对，离婚他可能是在认清对方，也在找自己。反正我觉得这个东西，我们不要去把它评判好和不好。他敢走入婚姻，也敢走出来，我觉得还是一个勇敢的人。我就特想投这票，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李奇宝说话我就特别爱听，就是有一种，是吧？他说话老一窜一窜的，但是同时又非常的亲切。哎，我想问一下，您家现在有多少人了？已经？有点数不过来了。因为过年的时候是吧，要串，等于要整个这些天会非常的忙，是吧？对，就是我妈现在的男朋友的爸妈和我姥儿跟他的后老伴儿都在三亚。可以哇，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在台上演出，我就特别想听，我觉得特别好玩，就是语言表达的喜感。对，我想说，我第一次看奇宝的演出，我觉得作为这个舞台的首秀新人是非常成功的一次表演。而且其实你讲了这么多家人的分分合合，其实在我们看来，在我们心里，无论结婚还是离婚，还都是奔着幸福去的。只不过有人在奔往幸福的途中，可能拐弯次数会多一点。但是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到达幸福的终点站，就这样。太好了，来，再次掌声送给李奇宝。与此同时，陈火腿来到台上。对于笑笑团来说，2位是平票。现场观众投票结束之后，陈火腿和李奇宝得票分别是。陈火腿190票，目前陈火腿和李奇宝之间1比0。2位回到自己的伙伴身边，等待伙伴的演出。陈火腿的队友来了，是对他身高的一种讽刺。讽刺，掌声欢迎我们的老朋友吕博伟。好的，好的，嗨，嗨，你们好啊！我是陈火腿的屏风啊，我是吕博伟。我今天对阵白小白老师，哇，他是大明星，他有7000万粉丝。哇！7000万！哎，朋友们，咱这节目我偷摸上好几年了，到目前为止涨了200个粉丝。200个粉丝什么概念？朋友们，你去买200粉丝，6块钱。6块钱，6块钱，一年200个，7000万，再上35万年。涨了一些粉丝，但是也不是非常好的粉。你不其他人的粉丝构成，要么男人居多，要么女人居多。我这个粉丝，熟人居多。我不开玩笑，我上节目收到这条微博私信，内容是儿子猜猜爸爸是谁。我说爸爸，这也太难猜了。爸爸，你该不会是妈妈吧？还真没猜对，是我大学舍友。去年也来了，表现得更差，只有1轮还被快剪。快剪就是把段子稍微剪掉一部分，给我稍微剪掉一部分，从7分半剪到35秒，还没有番茄广告时间长。哎，我觉得不能这么剪，因为我本来讲的是我说我因为长得高，看起来有点傻，有点不聪明，为了证明我聪明，我去读研了，很难想象把读研给我剪。就剩傻了。
在我那段看起来非常诡异。我一上台，我说大家好，我叫吕博伟哈，我挺傻的。但其实呢，我就下去了。最让人生气是播的时候弹幕上满屏幕都是2个字儿，确实。而且我本来以为被淘汰、被快剪就很差了，我没想到还有更差的事情出现。因为老实说，其实我那都从表演到文本都挺拉胯的，从头拉到尾。但是在整体这么拉的一个情况下呢，我还是有一个地方没有拉。我当时在台上的时候呀，裤链没拉。也是弹幕发现的。当时我都快疯了，我说人怎么能失败成这样？哎，人怎么可以既掉链子又掉链子啊？当时我上去讲段子没人笑，我还以为是因为我开场，没想到是因为我场开了。而且裤链没拉还不是最丢人，最丢人的是我裤链没拉的同时，还要搭配上我那段装疯卖傻的内容。正常人裤链没拉，你就感觉不小心没拉；我没拉，就感觉是因为我妈妈没给我拉。还有人给我发消息问我，说你为啥没拉？这有什么好问的？为啥忘了呗？不然呢？太热了。被淘汰还是非常难受的，但好在我还是跟我几个朋友们一起来的，他们真的在被淘汰非常难受的时候，给了我非常多的嘲笑。当时比完赛，他们说安慰我，然后把我带去那种饭店包间吃饭，但那个包间我一进去我想走了，因为里面的每个人除了我之外都晋级了。当时我说这地方就没有必要叫我，这什么配置？庆功宴带俘虏过来，拿我祭旗吗？还是什么？坐那吃饭，没有人跟我说话，还是挺尴尬。但我还挺厉害的，我吃了没一会儿，我就把这顿饭的主角抢回来了。因为我吃了没一会儿，我的嗓子就被一根鱼刺给卡住了。刚卡住我还挺高兴的，我心想他们终于可以把关注放到我身上了。我一拍桌子，我说都别吃了，帮帮我，我被什么刺儿给卡住了？他们说啊，怎么是心里面的刺儿吗？然后就给我想办法，说让我吃点硬的东西，把这个鱼刺顺下去。也不知道什么东西硬。我那个朋友徐浩伦，嘴真贱，让我吃点他们的段子。我说兄弟，是不是太硬了这东西啊？他说你要觉得噎可以背下自己段子，反正够水。然后开始给我想办法，给我想了很多办法，喝醋、吃面包、吃贝果、吃拉面、吃饭团、葱油饼。反正最后一个是我自己想的，去医院。吃不下。胃里面全是五谷，没有点杂粮。我说我要去医院，他问我说你为啥要去医院？我说吃饱了撑的，为啥去医院？到了医院开始拔鱼刺儿，我还知道打麻药，很狼狈。当时大夫拿钳子夹住我舌头揪出来，往我嘴里喷麻药，给我吓坏了。因为上次见这个造型是我们家猫绝育时候，你知道吗？
我真怕呀！一会儿一睁眼，大夫说啊，手术很成功，给你取出来了。喷麻药，大夫拿起麻药给我喷了一下，问我麻了吗？我有点不知道怎么回答。他问我麻了吗？也没说多麻，算吗？我还以为他会把我直接喷晕过去。那个大夫给我喷了一下，说麻了吗？我说没麻呀。再来一下，麻了吗？没麻呀。再来一下，麻了吗？没麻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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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最后鱼刺是拔出来了，嘴完全没知觉，合不上。当时我那个状态真的特别像一个智商真有问题的人。他们过来问我说：“哎，你是完全没知觉？”我说：“那也没有味觉了。”到这儿我挺感动的，我也想他们终于开始关心我了。感动还没有1秒钟，他们第3个问题彻底把我击碎。他们竟然完全没味觉，是不是可以吃粑粑？我想骂他，但是说不出来话，好死不死流出2滴口水。麻药的劲儿第2天就过去了，比赛输了1年还没缓过来，输麻了。我记得呼兰哥说过，他说笑不是生活的解药，笑是生活的麻药。我觉得输才是生活的麻药，赢是解药。谢谢各位。吕老师，张老师，脱胎换骨啊！对，真的是哇哦！从那个裤链那块开始，真是敞开了聊聊哇！我都快疯了。我说这从这后边怎么说怎么对呀、吕老师今年彻底决定当一傻子了，就是已经，哇，好棒啊！怎么今年就放这么开了已经？而且今年还特别注重哈，穿的是运动裤了哈，没有裤链。还是长记性了，哎，对对对，说说这一路啊，因为确实是前2年都表现的比较一般，就一直感觉1年比1年压着，就对，所以今年就怎么了，就豁出去了。别人说我那些，我自个儿冲这些糗就全说了。对对对，也不管了。我彻底的绽放，我彻底的发光。我觉得主要靠表演吧，我觉得主要看事实吧，就是他这些都是事实，全是事实。我觉得就是呼应了我们的潜意识，所以大家都笑得很开心。我跟您学一招，就有一些非分之想，就呼应了我的潜意识。对对对，就观众有一些猜测的时候，哎，你居然提前预判到了，就觉得你很厉害。然后我觉得你能够既很聪明的呈现这个段子，然后又保持了一种傻的形象，很了不起。对，就是特别聪明的装傻，然后但是同时又真的挺傻的，然后就是很难拿捏这个劲儿，真的很棒啊。正当你把话题拐到吃一顿庆功宴上，让人担心你是不是从傻的中心思想逃脱出去了，然后你又回到了傻的话题，对，还是挺厉害的。好，谢谢。我觉得人应该在舞台上完全的释放，进入到一种发疯的状态是特别好的。我特别为他感到高兴。然后刚刚讲到拉链没拉，我就余光一扫，看到白小白本能的在查看自己。然后我特别想问一问那个韦大爷，我觉得笑麻太厉害了。我们这一组集中到了这一组比，然后火腿、吕博伟跟李奇宝全是我们俱乐部的。还有阿修，然后昨天的小齐、漫才也是他们那儿的。我们想知道，就是说他这是怎么绽放出来的？我们打去年就劝他，我说你在舞台上一定要就是成为你真正的自己，你不要在台上装聪明。啥叫装聪明？我就想说的就是这事儿。后来谁劝明白了？就是说您就彻底变成这样。就是这前2年的比赛成绩把他给劝明白了啊，对，用事实劝明白了，还是做真实的自己，观众才会喜欢他。对对对，别老装聪明，对，想通了。对，来，掌声送给吕博伟。
最后一组强大到如此程度。哇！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第1轮双人成型赛，隆重有请最后一位选手白小白。Hello， 大家好，我是白小白。第一次参加脱友啊，但是3月份我参加了主咖那个节目，拿了个 Talking， 击败了何广智，成功的拿下了冠军，获得了来这边当选手的资格。其实我还是很喜欢脱口秀，脱口秀呢喜欢蹭我，不是喜欢用我啊。对，所以说呢，我也不会什么开场。真不会，但我以前演过2人转。按照我们那个逻辑，一般开场先来个小绝活。非常简单，掌声激烈，跳回来。3、2、1，回来。脱口秀观众这不挺好骗的吗？在你们印象当中呢，我应该是网红喊麦花手那一挂的啊。就是我刚才我说我叫白小白，你们很明显感觉我没说完。就在你们心里，我应该是这种，就是这我姓白，白小白，追我的人排成排。我姓白，白小白，给我鼓掌发大财。这不都是我的受众吗？到底谁说我土？都脱口秀演员说的，说我有500多首歌，全是口水歌，说我口水特别多。不是，说我口水歌，那你是没婚礼吃过大席。你要是婚礼不听，你在网吧、台球厅、出租车、商场都能听到我的歌，我天天对你们吐口水搁那儿，知道吗？还有我说我的歌不是我自己写的，我500多首歌不是自己写的，这纯造谣。我在这里必须郑重澄清一下啊，我至少写2首。我为什么写的少呢？因为我不会用 AI 写。对，因为现在 AI 写歌特别厉害。我以前呢从一些音乐人手里边去收歌，他们以前7、8天发我1首歌，现在呢1天发我7、8首歌。我就问他们是不是 AI 写的，他们说都不承认。那你就奇怪了，全行业没人用 AI， 但是 AI 就是发展特别快，就像我的歌一样，都说没听过，但是播放量就是巨高。AI 现在不光能写歌，还能唱歌，你都代替歌手唱歌了，你都多危险啊！我教你们怎么识别 AI 唱歌还是人唱歌曲，非常简单，就唱的好听的那个就是 AI 唱的。你像那首歌，大家今天都唱嘛，就那首一天一天贴近你的心，这首歌就不是 AI 唱的。AI 呢是高科技的东西，它不统接地气。AI 能服务工厂，它能服务了广场吗？服务广场不还得靠我们花手 DJ？ 后来的我们没有走到一起，哪怕我多年以后还，我姓白，白小白，吹我这人。但我现在有点小成绩了啊！3月份发了一首歌曲，叫做《人生路漫漫》，就是我漂泊的船能不能……这没听过拉倒吧啊！好，当时赶上了周杰伦老师也发专辑，但我成功拿下了 Top 榜第1名。我为什么能拿第1名呢？你们也都知道，周杰伦现在的音乐啊，他得付费，他还挺贵。当然，周董的歌曲付费，你们也就不要觉得我就便宜啊。我之所以能达到第1名呢，是因为我有7000万粉丝的支持。7000万粉丝，
但我从来不搞饭圈那一套啊。我都告诉粉丝，我说千万别追我，千万别追我，在我的身上获得的能量 energy。今天新学的单词。参加活动，我说你千万别来接机，最后来了7个人，他真听话，千万没来，7来了。你说，你说7个人接机呀，他就很尴尬，他看着不像粉丝接机，看着像朋友接风，就看着这个场面，我就想张罗吃一口饭，我真请吃饭。那别的粉丝都饭圈，我这粉丝圈我饭。说到这儿呢，大家也都发现我有多重的身份。我做网红的时候，大家说啊唱二人转的；我做音综的时候，大家说我网红；我说脱口秀，他们说我口水歌，好像我总跟大家对不起颗粒度。我想说，他们爱说什么就说什么，我从来没有停止过努力，你们也是一样。人生没有剧本。让你伪装、让你奉承的都滚，只有做自己，脑子才不会变蠢。这不是给你们上什么价值啊，这是我下一首口水歌的歌词。谢谢大家，我是白小白，谢谢。再次感谢白小白的演出。妮儿老师听过白小白的歌吗？对，被迫的。因为太红了嘛，对吧？对，在哪儿都在放。实习的时候听过。对，不是被迫的。你想笑我就陪你笑，你要是想哭我就什么逗你。啊，就在一起，谁让我们相遇以后？你想笑我就陪你笑，你想哭就是你哭我陪着你哭，你笑我就在你的啊，你还会这主歌这段呢，那不容易啊。哎呦，这很珍贵啊！这很珍贵啊，真的非常珍贵。因为我都是短视频的歌，对。对，我就厚着脸皮，就是最后一句嘛。如果你不理我什么？如果你生气不理我，我就会在我什么歌了吗？大老师，你发现没？妮姐听歌只记词儿，从来不记旋律。妮姐很适合当提词器。谢谢。哎，刚才您说您以前二人转是什么？就是说是喜欢还是演过还是什么意思啊？就我们东北那边都会唱，然后我15年前唱过，就很多年不唱了。对，就是以前演出那种场子就演过。对。哦，那种场子很那个难演，随时能逗、能说、能唱的，能感觉到现场气氛，对吧？对，真的很厉害的。我是白小白在主咖的他那一段，我可能看了得有10遍以上。包括他那个领奖那段，就是他跟张绍刚2人的合作，就是那种就是巧合。没有，我确实说错了。当时我知道，但是那个特别的完美，特别美好。我看了那起码看了20遍，因为那个更短。然后因为我不断的看你，所以大数据抓到我以后，不断的给我刷你的东西。我看到你跟你2个儿子，然后你跟你太太直播啊，这您都看呢？少看。你的那一段讲太好了，我完全无法相信那是一个人的初舞台，脱口秀的初舞台。对。然后他有7763.1万粉丝，我都傻了。全网一共加起来有重叠的。然后我会觉得自己生活特别闭塞，就是你会发现哦，有那样一个丰富的世界，你完全不知道，然后你就会被它吸引，它特别有活力。就看那个脱口秀特别的感动，特别好。我觉得你应该继续讲下去，白小白。谢谢老师。我主要是谢谢白小白老师，让我在这个舞台上看到了真正的二人转。这是夸赞吗？之前我们都说那个是二人转，但其实不是，人家只是利用了一些口音什么。但白小白老师是经历漫长的舞台时间，然后积累出了应变能力，然后能看得出来很厉害。谢谢鸟老师。我觉得真的太厉害了，因为就是首先算是跨界嘛，所以我特别明白他紧张。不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么强的对手，对，太强了。但是你依然能够就是去感受现场的氛围，然后把它调动起来，我觉得真的太厉害了，所以非常厉害。然后真的，我在这儿要特别感谢白小白。没有原因是不用大哥，你听我说，小白，
当哥。原因是他是一位跨界的选手，然后这次抽签儿真的是好死不死就抽到最后一个出场，所以在整个的比赛里面，漫长的等待，一直在看着别人的表演，然后那么强的对手，那么好的观众，然后就一直的承受着巨大的压力，带给了我们这么完整的一套完美表演，掌声送给白小白。哎，最后一个演出还带着歌舞，这是完全完美的演出啊，对不对？太棒了！与此同时，我们也请4位来到台上。各位揭晓结果了，哇，最后一组打成这个样子，好热闹。吕博伟和白小白目前在笑团这儿没有差别。我们来看一下吕博伟和白小白的票数是。看刮着面。哇，吕博伟189，咱俩都输了呗。吕博伟和陈火腿2个人不用拆组，双双晋级。小白和李奇宝要进入到待定。不行了，没干过呀。很好了。没干过呀，不行。很好了。哎呀，好厉害，火腿2米多的终于站起来了。哎呦，这么猛啊！哎呦，凭什么？他们的这个组合很像硬币啊，在同一个事情上是可以看到两面的，就有点像没头脑和不高兴的感觉。2位老师要不要换一下座位啊？为什么？因为他个子高了，挡到那个 logo 了。哦，对，我就挡不到，你看，挡到了，净给别人添麻烦。挡到了 rock。谁让你长这么高？高了就不应该考虑你。哎，真无语了我。2位是认识很久了吗5年啊，我们最开始就是在校马，当时都讲开放麦认识的。我俩关系，那你没得说吧？我还得踮脚，我。对吧？其实有时候你不适合这种加这种突然长串的，因为你一紧张，你说不清楚。够吃。我第一套段子就是他帮我写改出来的，然后他也是一直深耕线下，已经耕了很久了，给自己的挖土脚站好了，应该我感觉站进去就是敌人打不着他。这个也是我讲了脱口秀讲了3年才开始动笔的，因为我发现第3年他说他长得高也痛苦，长得高也挺痛苦。我说你。你看到腿子分数的时候，当时什么心情？我说这太高了，这绝对虚高，顶多165，顶多165。我没看到分数，我是后面才知道没看到分数，是他应得的，非常的好，非常的欣慰嘛，这词用对吗？差不多吧。因为你第一次来就已经演得很好。我说曾志伟他吃不起这个药吗？是他有史以来最好的一次，你感觉他很顶的，就是后面人完全演入那个情绪，大家欢呼鼓掌，那个效果是我感觉是比我那一段效果要好很多的。陈火腿190票，吕博伟189，吕博伟和陈火腿2个人不用拆组，双双晋级。第一次炸场，你当时是什么感觉？我就觉得声音很大，然后看到他们的朋友站起来，感觉好像手在抖，感觉好像声音好像也在抖。我其实挺羡慕那种第一次上节目就很炸的人。3年了吧，3年了
我终于把这个风雪抖落一点。干啥来呢，潘强文？我陪我兄弟过来。哎呦，你要哭了吗？兄弟给我快点等会儿。哇，很漂亮的啊！但是我看出他有一点点紧张。1+1是大圆，你加起来大于4米。我们3比6。各位，在统计分数的过程当中，我们先要给大家说一下本赛段晋级和要离开这个舞台的数字啊。我们一共有54组选手参加了第一轮比赛，本赛段共有42个晋级名额，目前已经有26位演员成功晋级，所以还剩16个晋级名额。所以剩16个嘛，得从这里面拿16个嘛。来，根据排名情况，我们先来看待定榜单。恭喜高寒、瑞瑞、贾浩、冯子豪、世玉、Seven、小杜、侯志远、曹国、白小白、大国手李奇宝、林琛、粽子、孙喜、小雪，恭喜各位！请各位前往晋级区。好好干啊，好好干啊，别乱整了啊！在这儿有啥可理解的？你看也不是不见，等会儿就见了，太奇怪了这氛围。你别管了，你要。菜菜也没进，李玟也没进，李玟也没进。哦，李玟没进。好整，哎呀，好整，好整，好整。媳妇，好，哎呀，欢迎欢迎欢迎。进了，太棒了！各位，在本赛段还有一些朋友没有能够成功晋级，我们需要非常非常感谢他们，因为他们这个舞台才会更丰富，同时在他们的合作过程当中，每一个人都在彼此帮扶，他们的表演也让我们印象深刻。让我们再次感谢所有来参加第一赛段的朋友，为大家带来了精彩表演。让我们再次感谢Harry、山河、陈曦、郑宇潇、鸡翅、秋月、菜菜、李文、小铁、王颖和鞋子文俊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谢谢各位，谢谢。本来想今年走到决赛的，怎么第一轮就淘汰了呀？挺快。今年体验卡我的到期的太快了，我希望如果再有机会的话，体验卡能够再延长一点。要说不遗憾肯定是假的，还是会有一些遗憾。但是我觉得呢，脱口秀的这个时光还会很长嘛。离开摄影棚的时候，就是整个人觉得把一件事情做完了，问心无愧了，心里的一块石头放下了，这个结果是我能接受的。明年还会再来吗？会的，我会来。如果对得起观众，有好的东西，一定会来。我明年一定可以写出非常厉害的稿子。对这一趟自己说一句话。对自己说一句：你辛苦了吧。你只是跌倒了，不是摔死了。我很感谢这段时间我能够做自己。希望下一次站在这个舞台上，能让大家眼前一亮吧。不要给自己预设太多吧，就是想怎么样生活就过什么样的生活。让我们再次感谢所有来参加第一赛段的朋友，为大家带来了精彩表演。别怕犯错，没关系，怎样都好。Don't worry, be happy。别想这个了，先去找乐子吧。挺住就是胜利。得就得，唔得就翻順德。太陽底下沒有新鮮事兒。只是暂停，麦克风都在大家的手里。
幽默永远不会停歇。各位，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第1赛段双人成型赛到这儿全部结束。晋级有实力，经得起大众点评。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本轮晋级名单。再次恭喜所有晋级的朋友，每个喜欢脱口秀的朋友都是最好的脱友。这里还有一条给脱友的专属邀请：打开效果小程序，参与每日演员盲盒翻卡活动，随机解锁演员小卡，还可以参与脱友认证线上答题，有机会解锁现场录制的名额、演员周边、线下门票等福利。关注效果工厂公众号，获取更多的演出资讯。感谢笑团的陪伴，下周同一时间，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再见。我是一个非常不主动交朋友的人，我也不主动。如果没有这个赛段的话，可能我们2个就没有这么多熟悉的事，不会这么多熟悉的。其实我们身上有很多的共同点，我也是跟他组队之后慢慢发现。我就第一次发现，原来快哥是这么认真、精益求精的人。因为以前我就老被他的松弛感给骗了，我还以为他都无所谓。不是，是因为以前老淘汰，逼得我不得不这样了，你知道吗？这没法弄啊，对。大智若愚吧。终于对我有了一个正确的认知。你看待他的时候是带着一种哲学的这个身份的话，其实是会有一些反差的。原来一个学哲学的人在生活里可以这么狼狈。能跟我聊到一块儿，应该不是啥成熟的人，不是就是很有童心的人，证明成熟。让人担心的队友，非常不稳定，全方位值得信任，然后值得仰望的队友，敢打敢拼的一个好队友。好啊，好啊，好啊，就像个太阳一样，因为我每次见他都很有活力，都很开心，他总是会让别人笑，挺能给你提供情绪价值的，挺喜欢夸人。而且整天乐呵呵的，我觉得他老夸我，是吗？我也确实这个给我挺多自信。说真心话就行，谁都行，就谁都行，我觉得，因为这个不是就来交朋友的吗？啥交？咱们是比赛，咱们赢来了，你跟谁交朋友？你别那么乱跟人交朋友啊！越来越觉得脱口秀和他朋友们这个名字起的还挺有意思。是。就是我们自己可以骂，但是外面人不能骂那种感觉。我觉得他就在我旁边默默地绽放他的就是了，无条件的爱。他在我旁边，我可能会，待着没事的时候会更松弛一点，我上台的时候也是更松弛。就是陪伴型的队友吧，因为别的我们也帮不了对方。是的，我是那种容易走就走边上的人，然后他能拉我一把，完了我也能给他一个强有力的一个支撑，我们俩就很合适。马头和缰绳。真正给我第一个触动的瞬间，就是王颖飘低的时候。那个瞬间是实实在在触动到我，而且王颖下来跟我说的第一句话是“别影响你”，我就觉得哦，王颖还是挺好的人，这不就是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吗？我对别人的称呼都是我的室友，对他就是这么称呼，但我都会说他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然后就是在他怀疑自己的时候呢，我就会坚定的支持他，告诉他他是世界上最棒的人。有人陪着你，总比你一个人一直面对那些好很多。我能站在他身边，我能给他力量，他不是一个人在战斗。顶峰相见。留下点美好的回忆就行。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
颜值7克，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烟火气氛正好，可口可乐不能少。感谢一口畅爽，烧烤更有烟火气的可口可乐赞助播出。体质不掉线，脑力不断电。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赞臣蓝针赞助播出。快乐信号满格，冲浪一路丝滑。感谢我的网络好搭子中国移动赞助播出。今天我们要开启的是本赛季的第2赛段，我们第2赛段叫双卫之战。本赛段的所有选手重新组合，从双人行变成3人结伴。就是我特别想看一个偶像剧。Hello, I love you， 我操内蒙。这么叫人家了。这都属于带资进组的了。谁呀？我就是笨蛋才会喜欢你。娘娘，你变了。心机，心机，心机小刚。好了，我们要宣布一下，我们以后可能会有新的生活模式。啥呀？为了促进大家的交流创作与灵感碰撞，节目组诚邀所有的选手入住颇友宿舍。哎呦，哇，有点高档喽。哎呀，把家乡的特产都带来了。环境也太好了，他们的段子配得上吗？这么犀利吗？房源很紧张，赶紧选房！快看，咱俩拆开吧。我们不要占你时间，别一会儿给人家抢走。哎，208已经被选了啊！怎么有意见呢？他一个人要住30间。他为啥一个人住？你为什么一个人住30间？我真是服，我真哎呦！你当时为什么选我？我这么些年我容易吗？你选我，你给我干下去。小快不配，小快不配。哎呀！会有3人在这过日子了。外卖大姨和外卖小姨。都知道上树了，没戏。过来他妈有点事儿，今天外面他妈有风丝儿啊！1、2、3、4，大王洞。哎呀，可以啊！而且大王洞里都是小妖怪。这个名字好，这个名字好。这小快之家呀！别写。欢迎大家来到大王洞啊！哎，大王洞，大王洞。今日活动的主题是穷山恶水双子星，互相伤害吧，双子星们。有电击。别！分不清谁是恶魔。岛主，你就天生为这个妆容而生，完美。我们就是斗地主。下班时间你一言我一语，忽悠大赛。屁什么？屁是由岛主发出的一种笑的艺术。脱口秀演员最喜欢讲屁话。每个人8斤折耳根，每个人呢？这个猴在海边，他猴嗨呀！妈完了。我老师只负责跟你们讲这个流程，老师也不是太懂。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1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7克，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可口可乐一升元汽水，快乐不卡顿。本节目由可口可乐行业赞助播出。乳铁蛋白加乳脂球膜，助力宝宝体质双优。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蛋臣蓝针赞助播出。好网络就选中国移动，本节目由指定产品中国移动赞助播出。咔嚓咔嚓，一起脆翻天，本节目由美味酥脆、有料有趣的雀巢脆脆鲨赞助播出。一场仅朋友可见的线下聚会即将开启，打开效果小程序即可参与限定活动。6月26日起，周5、周6中午12点正片更新，会员抢先看1周。每周日中午12点段子加更，居然还有段子可以看。每周2中午12点，托游好好玩公园看脱口秀演员的游戏时间。7月6日起，每周1中午12点，托游日记大王洞的夏天，围观合宿生活，还有遇见他们第2季即将回归，朋友们请保持期待。
着冷笑话出现，幸好只有我懂你的笑点，不用解释，一个眼神到位，不用装完美，做自己才最宝贵。哦，拜托拜托，暂时忘掉一切，想记住你嘴角上扬瞬间，不用想明天，明天还很遥远，不知不觉又和你聊到凌晨3点。烦恼往外跑，今夜有你们真好，这是我们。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丽丽城传媒、天气通、新浪新闻、腾讯娱乐、GQ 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指定问答社区知乎的大力支持。上知乎参与脱友3问题讨论，参与知乎剧综圈子活动，解锁惊喜好礼。感谢独家播客合作平台小宇宙。想继续听脱口秀演员们台前幕后的真实故事，上小宇宙 APP 搜索脱友3特别企划，一起听见喜剧人的老友局。感谢脱口秀和他的朋友圈：安阳喜剧、干杯喜剧、搞笑圈喜剧、后阳喜剧、会说笑喜剧、来风喜剧、来塞喜剧、蓝梗喜剧、是个喜剧、自笑喜剧、无名喜剧、喜剧联合国、跳海酒馆、北平机器、水果汤泉、Mix 岛、西西里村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